欢迎来到中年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希望大家看我们的视频开心。迪丽热巴身材高挑曼妙，演技出色，未来能否成为娱乐圈的大明星？迪丽热巴是一位身材高挑曼妙、演技出色的演员，她备受关注，并有望成为娱乐圈的大明星。首先，迪丽热巴的身材高挑曼妙是她的优势之一。她拥有标志性的长腿和修长的身材，这使得她在舞台上或屏幕前的表现更加迷人。她的外貌吸引了无数观众的目光，也让她成为时尚界的宠儿。这样的身材优势为他在娱乐圈中脱颖而出提供了基础。其次，迪丽热巴展现出的演技出色。从他早年的作品到近年来参演的各种影视剧，迪丽热巴一直致力于塑造不同类型的角色。无论是清纯可人的少女形象，还是勇敢坚定的女性形象，他都能够将角色演绎得淋漓尽致，令人信服。他对角色的理解和表演方式令人钦佩，更加增加了他成为娱乐圈大明星的潜力。然而，要成为娱乐圈的大明星，不仅仅需要外貌和演技，还需要有机遇和持续的努力。迪丽热巴一直以来都在不断挑战自我，参与各类影视作品，并在其中获得了好评。他积极参与宣传活动，提高知名度，同时还通过出演综艺节目展示自己的才艺。这些努力不仅能够让他更多地接触到机会，还能够帮助他积累更多的经验和粉丝基础。未来，迪丽热巴有望成为娱乐圈的大明星。她的身材优势和出色的演技使得她在众多演员中脱颖而出，备受关注。同时，她的积极努力和参与各种活动也展示了她对事业的热心和敬业态度。只要她能够持续保持努力和专注，相信她在未来将会急速发展，并成为娱乐圈的重要人物。我们期待着迪丽热巴在未来的发展，相信她一定能够取得更大的成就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